Hello， 是我，你们最爱的篮球公道伯 GM。今天要带给各位的就是 NBA 季后赛的 Day One。那废话不多说，就让我们直接进入今天的正题吧。第一场要带给各位的是太阳与灰狼的这个对战组合。灰狼这边是以25分的差距在主场轻松的拿下了这场比赛。那有看过我之前影片的观众应该都知道，我在这个预测系列里是看好太阳的，原因是太阳在例行赛没有输过灰狼。那如今再回来看我当初的预测，我只能说我是大错特错了。首先针对灰狼在身高上面的优势，太阳这边完全是束手无策。太阳唯一堪用的中锋是 Yusuf Nurkic， 可是他并不是一位上场时间可以高达30几分钟以上的中锋。那即使是他在场上了，篮板的部分也是被灰狼给抓好抓满，更不用说当他在场下时，太阳这边身高最高的是 Kevin Durant。 这也是为什么今天这场比赛双方在篮板之间的差距会如此的悬殊。那除此以外，不论是 Points in the Paint、 Second Chance Points 以及 Fast Break Points， 灰狼通通都是占据优势的那一方，得分的方式比你的对手更容易，篮板的部分又是完全主宰。我就问你要怎么输。那说到灰狼这场比赛的胜利，就不得不提 Anthony Edwards 这位球员。整场比赛24投14中，命中率高达58%，三分球8投4中，命中率高达50%，33分、9篮板、6助攻，外加2次超截，直接在他的偶像 Kevin Durant 的面前狠狠的秀了一波啊！除了 Anthony Edwards 以外，板凳的部分 Nikhil Alexander Walker 的表现也可以说是可圈可点，命中率58%，三分球4成4，单场拿下了18分，外加4次超截，在防守端多次造成了太阳球员的失误。那除了这两位球员以外，另一个我有在关注的灰狼球员就是 Rudy Gobert。 那一如往常，太阳在进攻端也有多次想要透过换防来造成 Rudy Gobert 在防守上的错位。那虽然 Gobert 在速度上是处于劣势的状态，可是他用他的身高以及臂展去弥补他在速度上面的不足。令我印象最深刻的一球就是第四节他与 Kevin Durant 在弧顶上的对决， Gobert 这边利用他的臂展去戳掉了 Kevin Durant 的运球，接着就是 Anthony Edwards 在快攻时的暴扣。好，那聊完灰狼的部分，接着来看太阳。Kevin Durant 是今天太阳所有球员里唯一表现正常的一位。那去年有在看我季后赛战报的观众应该都还记得 Devin Booker 在第三节有多扛，可是今天他在第三节缴出的表现是4投0中，可以说是让灰狼在第三节拿到绝对优势的最大功臣。那除了他以外， Grayson Allen 的表现也要加油啊。欸大哥，你才签了总价7000万美金的合约呢，怎么你在场上的表现连合约700万的球员都不如啊？你说外线的部分3投0中我都算了，至少你在防守端要有所贡献吧。可是今天 Grayson Allen 不论是在防守端还是在进攻端都非常的。那除了他以外，另一个让我感到疑惑的球员是 Eric Gordon。 我发誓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 Frank Vogel 这么坚持的把他摆在场上，一个只有进攻没有防守的球员，然后进攻端他今天就5投0中啊。除了让灰狼赢球以外，我真的不知道把他摆在场上的理由为何。那最后再来聊一下 Anthony Edwards 的部分。在这个系列赛开打之前，我们都在说谁拿下这个系列赛谁就是联盟最强的 shooting guard， 可是看完这场比赛之后，我必须说 Anthony Edwards 的竞争对手已经从原本的 Devin Booker 变成了 Kevin Durant。 他要证明的已经不是针对 shooting guard 这个位置最强的球员，而是这个系列赛最强的球员。今天不论是太阳用谁来守他， Anthony Edwards 都是吃好吃满， Grayson Allen、 Royce O'Neal 甚至是后面的 Kevin Durant 都被他当成儿子在打。所以这边 shout out to Anthony Edwards， 希望他可以透过今年在季后赛的表现让所有人正视他未来拿 MVP 的资格。好，再来要带给各位的对战组合是七六人与尼克的比赛。尼克是在主场以7分的差距拿下了这场比赛。之前我在我的影片里面也有提到过，在我不看好 Joel Embiid 与 Jalen Brunson 在这个系列赛的表现之下，双方之间的 supporting cast 会是决定这个系列赛走向的最大关键。那事实也证明 Joel Embiid 和 Jalen Brunson 各自的表现也都是差强人意。之前我与邝就有聊到过了， Jalen Brunson 在今年对上76人的比赛里表现就从来没有好过，那今天这场也完全不例外。
再来是九幺 MB 的部分，我知道这个时候铅笔粉又要跳出来护航了，因为事实上九幺 MB 在他第二节受伤之前的表现也确实是真的不错。然而在他受伤之后，他在下半场缴出的数据是11投2中，外线出手是5投1中，用不到20%的命中率，成功带领的尼克队拿下了这场比赛。那讲回让他受伤的那一记灌篮，我个人的想法是，既然你原本就有这个伤势的隐忧，那你为什么又要勉强自己的身体硬要去弄那一球嘞？今天这一球换作是任何其他中锋，我都不会多说什么。但是你要记住，你是 9RMB， 你已经没有任何其他借口在季后赛打不好。今天我不管你是不是因为那一球导致你下半场的表现如此之差，我也不管你的伤势到底有没有完全复原。因为据我所知，你在例行赛复出之后缴出的数据是场均30分。那如果你在例行赛都可以打得那么好，你没有任何理由跟借口。今天我不管 9RMB 是因为什么原因打得不好，只要他表现不好，我就是臭烂他。好，那讲回尼克队这边，如果硬要挑一个他们今天赢球最大的功臣，那么这位球员一定就是 Josh Hart。 人如其名，他打球的风格就是让你看到满满的 Hart， 一个字就是拼。6尺4寸的身高，单场可以抓下13颗篮板，再加上50%的外线投射，砍下22分。可以说如果不是靠他在第四节的表现，尼克队是绝对不可能拿下这场比赛的。那说到篮板，今天七六人会输掉这场比赛也不是没有原因的嘛。你在进攻篮板的部分被对手抓了23颗，我就问你要怎么赢。那除了 Josh Hart 以外，另外两位今天表现超出我预期的球员，一个是 Miles McBride， 单场拿下了21分，3分球7投5中，另一个就是 Mitchell Robinson。 他的身高与臂展造成了七六人整体在进攻端的困扰，尤其是在 9RMB 下半场受伤之后，他更倾向于中距离和三分线的跳投。那 Mitchell Robinson 在对位他的时候，就可以完全的利用他在身高上的优势去干扰 9RMB 的出手。如果我是七六人，在下一场比赛假设 9RMB 的健康状况是允许他上场的话，那么我一定会跟他说，拜托你不要再投中距离和三分球了，只要今天尼克队是派 Mitchell Robinson 来单防你，那你就是持球到禁区去单打。因为我们都知道对付 Mitchell Robinson 最好的办法就是在篮下制造他的犯规，那这一点很可惜是七六人今天没有好好把握住的地方。好，那最后要带给各位的是湖人与金块的比赛。那这场比赛我只能说懂的都懂啊，这个剧本就好比韩国偶像剧一样，我们完全知道剧情的走向，可是还是会想要把它继续的看下去。那先从好消息的部分开始聊起，湖人曾经一度在第二节领先高达12分，不过毫无意外的还是在第三节被金块一波流带走。先从 Jokic 的部分开始聊起，我认为他的主宰力已经可以纳入这个GO等级的讨论。我知道这只是第一轮，我也知道这只是第一场比赛，可是有在看这场比赛的观众应该都能体会到我在说什么，那就是 Jokic 现在主宰比赛的能力已经达到那种一切尽在我掌握之中的能力了。该休息的时候休息，该 takeover 比赛的时候就 takeover 比赛。站在一个想要看到老詹拿下5座总冠军的立场来说，看得真的是非常痛苦。如果不是因为我今天要出影片，我应该会直接把电视机给关掉。就是你会有一种不管湖人今天是领先多少的比数，只要 Jokic 在场上，金块想要赢球就完全不是问题。讲回第三节的部分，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当两队在拉锯的时候，你会发现到湖人在领先1分2分的情况下，多次的 transition 进攻处理的都非常糟糕。比方说 D'Angelo Russell 传给 Rui Hachimura 的那个 lazy pass就被老詹训斥了一顿嘛，然后再来是老詹在 transition 的那个 logo 3，湖人这边始终没能把握好机会，把双方之间的差距拉开到2个 possession 以上。反观金块这边，令我印象最深刻的一球就是 Jamal Murray 与 Jokic 的挡拆。 Jokic 在接到球的第一时刻，马上找到在篮下有空档的 Aaron Gordon 来了一记 LU。 我现在绝对不是在放马后炮，但是在那一球出现之后，我就知道 The game is over， 剩下的就是看湖人完全回到去年的那个打铁节奏。那讲回湖人这边，在 Anthony Davis 跟 LeBron James 表现都不错的情况下，
湖人输球，战犯会是谁呢？就是去年在季后赛疯狂打铁的 D'Angelo Russell。 在开始抽他之前，我先强调一件事情，那就是今年例行赛 D'Angelo Russell 确实表现得很好，附加赛的上半场如果不是靠他的稳定输出，湖人也不见得能够赢鹈鹕。但是针对 D'Angelo Russell 的部分，我们一直在强调的是什么？就是你在季后赛的表现嘛。结果呢，你大哥在外线九投一中。之所以单独把 D'Lo 拿出来凑，原因是什么？因为他在场上的价值就是外线投射。与 Austin Reeves 和 Rui Hachimura 不一样的是， D'Lo 在防守端是一个漏洞啊。你看 Austin Reeves， 他在防守端要守的是 Jamal Murray， Rui Hachimura 就更不用说了，他要看管的对象是 Nikola Jokic， 守都守不住一回事。但问题是他去扛了嘛。而 D'Angelo Russell 在防守端是完全守不住 KCP 的，只要 KCP 想要，他随时都可以跑出空档，差别只是在于他投都投不进而已。那如果你在防守端呈现出来的表现是这样，你进攻端又九投一中，我请问你，教练把你摆在场上的功用是干嘛？当间谍吗？因此在我看来，其他人的外线投射投不进都不是问题，但是唯一不能投不进球的就是 D'Angelo Russell。 那再来就是 Anthony Davis 的部分，这边我要拿出去年我最常对老詹说的一句话， AD， 我知道你今天拿到很多空档，但拜托你不要投三分，很明显对方就是看你外线没有嘛。那事实证明你也真的是没有，所以如果你在外线空档拿到球，拜托你多做一点守地守好不好，用对手给你的空档去多帮其他射手设立一些掩护嘛。虽然我知道湖人这边现在可能也没有射手，但总比你在外线出手好吧。我真的也不知道该说什么啦，湖人这个系列赛大概率也就是这样，完全就是去年我们所熟悉的套路啦。 OK， 那今天的影片也差不多到此告一段落啦，感谢各位的收看，下部影片见，拜拜。